听看这声音，就是塑料塑到已经不行，然后一点质感都没有，然后上面是不烤漆的，然后它要怎么打开？好像从旁边 ，OK。哦，烂到爆裂，真的是烂到爆哎！里面就是一个这么普的香薰笔芯，你知道吧？就那种正品那香薰笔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，我是讲什么讲师，今天又要来开箱文具的部分了。江老师就是一个文具永远买不够的人。以前我们虽然已经开箱过橡皮擦，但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是造型橡皮擦。造型橡皮擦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大家都觉得很不好擦、很不好擦的橡皮擦到底为什么存在？因为它就是很可爱吗？好的，我必须说，虽然我今天开箱的是橡皮擦，但是我还是买了不是橡皮擦的东西两个。那既然我买了，我就还是一起开箱嘛，反正你们应该也想看吧，文具控应该也都是想看，也不会少块肉啊，多刻两个吧，就是便条组啦。好的，我今天一共准备了八种造型橡皮擦，我必须先开箱一个我个人觉得买了之后心中充满疑惑的，就是它贵到发癫，它真的贵到发癫，我已经放进去购物车，又在想说算了拿出来，又再放进去拿出来，这样搞了好几次，你就知道它到底有多贵。Camper 经典露营车造型削铅笔机加橡皮擦组合，这一个组合它还叫做 Happy， 748元。你，我现在收到，你打开，你最好让我 happy 哦。如果想要看到700多块的橡皮擦是什么样子，就千万不能转台，我们要把它拿出来了。这个这样子，这样子，然后这个这样子，这样，然后你车子只要走，它就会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而且质感超烂的，你听看这声音，就是塑料塑到已经不行，然后一点质感都没有，然后上面是不烤漆的，然后它要怎么打开？好像从旁边 ，OK。哦，烂到爆裂，真的是烂到爆哎！里面就是一个这么普的橡皮筋，你知道吧？就那种正品的橡皮筋。哦。知道了啦，你要用车子去拉它啦。好啦好啦，是我不对，但是你如果说你这么贵了，你这车子稍微彩绘一下行不行啊？啊，而且你那个车窗什么的，你也拼贴一下，还是你涂个颜色也上个色也好吧？你看起来整台车这样发毛发毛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它是仿古啦，它是老车啦，是不是？大家的车子的清洁力怎么样呢？哈，我们来擦擦看。哦哟，好烂了！它真的烂到我没话讲。我刚刚用轮胎擦，因为我不想伤到车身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它这个很薄，它整个因为这样子一直扭来扭去，它根本没办法受力。它不应该擦，它不应该买，它不应该诞生。这应该是文具开箱史上以来我觉得最不应该的一个东西，就是不可思议的那一种。啊，下一个，这个呢是我儿子他已经觊觎非常久，他非常想要这个橡皮擦。他们每一次都会说：“妈妈。”这个我可以用吗？我说不行，等我拍完开箱。那这个鸡蛋橡皮擦我是在成品买的，它要395元四颗，所以大家还是买可以吃鸡蛋比较便宜哦。哎呦，有点可爱哎 ！Oh my god， 它是土鸡蛋，你们知道吧？就是因为它是有颜色，然后再来是我看到一点裂缝，它裂缝里面是白的哎，可是它好像只是接缝没接好，但是它并不是要让你这样打开的意思，它应该是要让你擦一擦中间真的是有蛋白，所以我秉持着我这个实验精神，我现在要把它这样正面这样切开。哒，哈哈，好可爱哦！我的天啊，是土鸡蛋，好可爱哦！事实证明，它是个非常非常非常有诚意的，至少比那个露营车好上千万倍的一个鸡蛋橡皮擦。因为你看，它这个中间好可爱，它真的是有蛋黄蛋白，然后这个蛋壳这样子。My God！ 哦哦，很好擦，好擦，完了，很好擦了。这个我真的觉得很有良心。很对得起这个价钱，非常的可爱，这个鸡蛋橡皮擦大成功。再来下一个呢，是我觉得非常奇葩的，它叫做电视石橡皮擦。哇，它是石头哎！哇，它是一个石头，哇，好酷！这个橡皮擦好酷。然后我们现在来透过它看字体会长怎样。等一下，这个东西真的太酷了！你
知道吗？就是你透过这个石头看背面这个字，可是它会直接浮现在这个表面。如果你自己是文具控，你想要收集特殊的橡皮擦的话，我觉得这个真的非常非常的酷，非常的厉害。哦，好擦好擦，很好擦，就是很好擦的橡皮擦，然后屑比较多的那一种感觉。然后这个电子橡皮擦推荐给大家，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太酷了。再来呢，又是一个无可救药可爱的长颈鹿，这个叫做动物园橡皮擦长颈鹿款式的。那可以看得出来，它中间那里脖子应该是一支笔吧？它好像还有其他种动物，但我真的觉得这个太可爱。长颈鹿出来喽，妈妈带你出来喽。308的橡皮擦，简直不算是橡皮擦，因为橡皮的部分只有一点点。擦这个头也不对，擦这个脚也不对，真的都是不能擦的橡皮擦。舍不得擦嘛，这么可爱，就是不要擦你，对不对？不要擦你啊！那你中间这支笔怎么那么脏？怎么身上那么多黑黑的？脏东西，阿姨帮你擦一下。可以站得稳稳的在你的桌上。看着他心情就好，铅笔帮你削好了，所以呢，你就可以这样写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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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写字，好可爱。然后写完之后呢，就插在这里。所以我觉得它不会算是一个橡皮擦用途，应该算是它是一个笔的置物架，这样。我最喜欢跑步了，哇哇！我喜欢吃草，草在哪？哦，算了，这里没有草。喵喵喵喵喵喵喵，绝代。真可口，就是有点硬，哈哈哈。这个就是橡皮擦，我不愿意擦它，我真的觉得太可爱了，所以不要擦。我要把它放在我的书桌下。订阅我，订阅我，拜托拜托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我觉得就没有那么可爱，但是还是造型橡皮擦。这一组不得不说，它真的超便宜 ，CP 值超高。这个叫做高洁净造型橡皮擦，它还强调是高洁净哦。然后是棒球五入装，这才78，很可以啊，必须这么说，老爷。你看，它是整罐的棒球，好可爱哦，好可爱。你这颗怎么那么黄？为什么？它怎么那么黄？哎，好擦！但是我跟你讲，不好撕力，不小心就要滚走了。你如果买这个给你的小孩去学校，你就大错特错，不要来侮辱我的美，因为你上课的时候用这个橡皮擦，它绝对滚到地上，滚到老师的面前，你东西就被老师没收。再见，哎，这一定会滚走。我刚刚是这样拿着它都拿不稳，它就要滚走了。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大人玩一玩就好了。小朋友的话，除非你希望就是你的小朋友在各种快乐中学习，就是你要挑战他的定性，就是挑战老师的耐性。也可以，你就可以买这个给他擦哈，在地上滚来滚去。哎，同学不可以拿来吃哦，这是橡皮擦哦。好的，这个棒球橡皮擦我觉得 CP 值超高，很可以。又要来一个 CP 值不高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么贵的一个橡皮擦，但是我还是买了。这个叫做米兰橡皮擦的完美尺度15公分，它就是尺跟橡皮擦结合在一起。那到底尺为什么要跟橡皮擦结合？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你觉得尺有必要跟橡皮擦结合吗？橡皮擦跟笔结合非常的合情合理，因为写字写错了就会要拿橡皮擦来擦，那尺呢？你尺的长度量错了，需要用橡皮擦来擦？不需要嘛？所以它这样坐在一起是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就是脑洞大开，它就是一个一条的橡皮擦，然后在尺里面，然后呢，擦起来应该非常的不好擦。我跟你讲，你手指如果有抵着它，它就还是可以擦。你就是像拿笔一样这样拿它，这样擦，它有一个阻力会堵到这上面来，所以其实是可以擦的。然后。但是必须讲，它这个尺很漂亮，它尺的质感是好的。可是我就觉得很奇怪是，是尺这样不是会凸起来吗？尺这样凸起来，你量东西好量吗？哦，还可以耶！它等于是有一点往前倾，然后你压住这个尺的时候去画那个线，其实支力点是非常 OK 的，所以感觉其实还不错哎。这个意想不到，所以你出门呢，你就是带了一个这个尺，然后里面就有副橡皮擦，然后再带一支笔就够了，其实还不错，这个东西。可以，再来米兰这个牌子出了非常多的文具，然后它其实它橡皮擦也是非常有名的。今天买的这一款呢，是它的叫做就是橡皮擦搭配削铅笔记的。然后打开来，为什么已经擦过了呢？因为我的小儿子就是棉花糖本人，他偷偷的把这个橡皮擦拿去用了。就是这个东西看起来太诱人、太可口，他们就是会不小心偷拿。他们鸡蛋拿来问我3次，我一直守住，但是我这个就没守住。啊，更好擦呀，好擦呀，我觉得好擦。然后呢，再来另外一端呢，它就是一个削铅笔机。然后我觉得它这个形体长得就是小小的，然后颜色配色也还蛮可爱。那整体的大小不会算是很大，所以我觉得放在一般的铅笔盒里面应该都还承受得住。那你要倒垃圾的时候，你就打开这里，它这里就是就可以倒了。
那我20年笔就偷削过。没事，这个橡皮擦呢是这个，它是修正带跟橡皮擦双拼的，然后这个是蜻蜓牌出的，它这一边呢是修正带，你用推出来的推，然后另外一边呢是橡皮擦，然后橡皮擦如果用完了之后可以转开，它可以替换，这个完全可以买，拜托各位大家，因为你看一下它这个81块，你就可以买到一个修正带加一个橡皮擦，然后可以转出来多长，我看看。还不小哎，这样子很酷哎，这款很赞哎，橡皮擦非常好擦，它是今天所有橡皮擦里面最好擦的，因为精灵牌本来橡皮擦就很好擦，所以它应该不会出太失准的一个橡皮擦吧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很赞，这个是今天我本集我觉得 CP 值最高大推的，这个精灵牌的修正一根橡皮擦两端的，这个可以买。再来这一组呢，是我跟我妹妹在逛成品的时候买的，这个品牌她说呢，她觉得任何事情都不应该有任何的设限，所以她这个橡皮擦呢，就是也是呈现着一个不设限的一个状态。你看一下她长得多无言，你必须说她非常非常可爱，可是你会觉得这个东西到底谁会买？我觉得她这个东西就是带去学校这样一秒就不见，可是她颜色真的好可爱。它每一个橡皮擦不管是什么形状，它上面都会有眼睛，有一些有鼻子，有一些没有鼻子。我们来擦擦看好不好擦。就是你了，小洛梨，爆难擦，超爆难擦，它根本，所以它有点像在刮我的纸吧？也没关系 ，OK， 反正可爱的人就是可以任性，可爱就是不好擦也没关系。再来呢，就是额外的，就是我本来这次就是自己要买的便条纸，这是Midori出的。Midori他们家的纸也都蛮好写，然后这个是方言的。这一大叠这个纸呢，我之前看到就一直很想买，因为我就觉得啊，放在桌上一定很疗愈吧，好美哦。它这个纸呢是偏淡淡的黄色，然后格子是用蓝色构成的。哦，是很滑顺的那一种纸质，看这样。哇，好喜欢呢，我要放在桌上。然后其实这种便条纸我常常还蛮需要的，因为每一天的代办事项可能就是蛮多，然后我怕我自己忘记就会写上去。然后这个纸还有另外一个用途，就是我自己很喜欢读书，读完之后就是会写一些我自己觉得重要的金句，然后拍照在 IG 上面分享给大家看，也可以撕下来然后就是贴在自己的书桌前面，然后提醒自己说啊，就是要这样子的人生态度啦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用途非常的广，我觉得很喜欢。它这里面一共有500张分享给大家。这个方言的线圈笔记本呢，它是动物的图案的，然后打开来里面是绿色，我比较少看到绿色的，然后这里有虚线可以撕掉，其实笔记本用量蛮大的，就是写一些有的没的东西，就这样子。好的，今天开箱这么多造型橡皮擦，大家有没有相中哪一款的呢？是不是很多很特别？电视时真的是大开眼界，然后这个也是大开我眼界，所以大家呢要买东西之前，如果看姜老师的影片就不会踩雷了呢，姜老师就帮你踩得稳稳妥妥的。